想必是又有一场恶战呢。参谋，叫俺老张去当一个月的县官。嘿，我这儿不是跟你行礼了吗？太来人了！小娘子，别害臊啊！来来来来来来！我当是谁？原来是你，姚相公，地保。你到我瓜田里干什么来了？我这个什么这个那个的，跟我说你是干什么来了？说实话，你说。我的手心去。
瓜子儿。你看，这是什么？是我啊！是我，是我。什么是你？是你的？你看，是他。什么？是他？啊！你看，银子。哎。拿着，给你的。多谢姚相公。过来过来过来，你呀就说他偷瓜，叫他随我回家，是他偷瓜。对，是他。是你偷瓜。什么？我偷瓜？小娘子，是你偷瓜。你血口喷人。哎呦我。既然你偷了他的瓜，那就随他回家，赔个不是也就罢了。对呀。你们欺负人，不去，不去。哎，去吧。就是不去。不去。你到底去不去？不去。你要是不去，我可就要带你去见官了。啊，见官？见官就见官。你愣着干什么？告诉你，到了衙门里头，还不是得听我姚大爷的？对，不要怕，快去。走啊。哎，慢着，给我带上几个大西瓜，在公堂上可以作证啊。三爷，金印在此。哦，堂堂武将不打仗，倒叫俺老张坐公堂。三爷既然不愿做官，那就向军师交还金印，不做也罢。哦，不做也罢。三爷，不成啊，这军令岂能违抗？想你三爷是岂能违抗军令呢？三爷，您说军师为何派您来此做官呢？你倒说说看呢。要我说呀，那是因为……慢着。想必是那诸葛亮瞅着俺老张有勇无谋，故而他……对呀，三爷若是做得个好官，有勇有谋，回营之后还怕英雄没有用武之地吗？说得有理，说得
神堂叩见太爷。罢了，起来起来。多谢太爷。啊啊！怎么换了个黑脸太爷？哦，激动本县堂鼓，有何冤枉？从实地讲来。太爷龙禀、啊，慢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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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启禀太爷，学生我姚德布家里有良田千顷，今天我下地查看，见这妇人在地里偷瓜，还求太爷公断。大胆妇人竟敢偷瓜，来人呐，与我三爷。嗯，还不与我从实地招来。太爷冤枉啊。嗯，冤枉讲。民妇奚秀荣因母亲生病前去探望，路过瓜田，正恶棍调戏于我，民妇不从，他反倒诬我偷瓜，求太爷做主吧。啊，有这等事？大胆姚德布竟敢调戏妇女，与我打！慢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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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启禀太爷，学生乃是孔圣之徒，怎能做此下流之事？确实是他偷瓜，太爷不信，现有地保可以作证。哦，还有人证？对，地保何在？啊，他在这儿呢。去去，地保有。小人在，从实讲来。回禀太爷，是什么？是你偷瓜？你胡说！啊，是你偷瓜吗？是你调戏？是你偷瓜？你调戏？你偷瓜？你调戏？你偷瓜？你调戏？你偷瓜？是你调戏？还赖？是你调戏？哎呀！凶特侦查啊！你过来，你们俩替我三爷拿个主意，究竟是那妇人偷瓜，还是那小子调戏呢？我看是调戏。为什么？那小子一脸的奸相。不、嗯，堂上人证物证俱全，分明是那妇人偷瓜。哦，是他偷瓜，不是他调戏，是调戏，不是他偷瓜，是偷瓜，不是调戏，调戏，偷瓜，啊呀，这案子叫我可怎么个断呢？细查深思，哎，有了，待我学学诸葛亮，来他个察言观色。
怎么我看来看去什么都看不出来呢？难道俺张飞竟被你这几个小小的西瓜难住了不成？嗨、啊、太爷才不得。为什么？太爷，这可是他做贼的赃证。才不得啊，才不得的。嘿，深思，细查深思，细查深思。这女子，这西瓜是你偷的吗？不是，太爷。啊，太爷！太爷，您瞧啊，这就是他偷的三只西瓜呀！哦，三只啊！啊，三只。你看见他偷的吗？啊，对，对，是他偷了西瓜逃走时被学生我一把抓住的。地保，可是你亲眼所见？是，是小人亲眼所见。嘿嘿，我明白了。小妇人听着，堂上人证物证俱全，分明是你偷瓜啊！把你去到姚家看守瓜田三天。冤枉！三爷，三爷！啊呀，姚德富，有，带着小妇人回家去吧。哎呀，太爷，您老人家可真是英明果断，英明果断呐！小娘子，快随我回家去吧！啊，把这几个西瓜带一溜回去。啊、哦！哈哈！哎呀，太爷，这几个西瓜嘛，就留下来孝敬太爷您啊。哎，休得啰嗦！哦，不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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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好，我拿回去，我拿回去啊。哎呦！我来。哎，好。回去我，哎呀，这瓜我怎么拿得了呢？哎呀，扎扎扎扎扎扎！哈哈哈哈哈哈！这下你可中了俺老张的计了，杨德富。你空着双手尚且拿不了这三个西瓜，那妇人，他的妈！
白毛婴儿手挽包袱，又怎么拿得了呢？你讲，你讲，你讲，我说话。分明是你调戏不从，反来诬告。这，太爷，太爷，您有何见证呢？有，太爷是地保亲眼所见。果然如此啊，地保。有。这次你可得给我老老实实的讲啊。是。讲。是他调戏，可是你亲眼所见。是小人亲眼所见。你还有何话讲啊？小人该死，小人该死。来人呐，给这恶棍上家，腰间失重。是。走，地保，你可知罪？小人有罪，小人有罪。从实招来。小人不该偷瓜于前，又作假证于后，诬陷好人。可曾受贿？有赃银一锭。哼，小人该死，小人该死。好，把银子交给小夫人，让她给母亲看病去吧。是，多谢太爷。地保，把你送小夫人回家。是，遵命。今后如若再犯，严惩不贷。是。